大家好，我是老船长啊。台北股市今天小涨224点啊。那么大家一定认为这个盘一定是100%啊，怎么样？要变成多头架构啊？其实啊，不需要去猜，也不要凭感觉，对不对？我们用科学的方法，小弟我呢每天坐在这个地方，那你只要准时收看啊，我会告诉你台北股市现在是在多方还是在空方架构。来，我们一起来动动小指头。哎，对，看到没有啊？按一下，叮咚，好，出来了，有没有？来，请导播照这里，有没有看到啊？台北股市今天收盘涨224点，还是在空方架构。但是台北股市有没有可能翻成多方架构呢？当然有可能啊。各位看这边，当初也有翻上来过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你不要去想它到底是怎么样，会不会翻或怎么样，你就是每天收看小弟的节目就可以了啊。但是今天收盘，我们一五一十的跟大家报告，还是在空方架构，代表怎么样？代表有一些股票你去操作，你还是会套牢受伤的，不是那么好做。如果是哇大多头行情的话，随便做射飞镖，对不对？应该都会赚钱。可是你手上的股票今天可能怎么样？跌得很惨。是吧？好，那也有很多人去放空啊。那放空的心态通常是怎么样呢？注意看这一张啊，没有错啊。好久不见了啊，来，历来哈，会去放空的人，大部分都是怎么样哈？前一阵子把股票杀在阿呆股，杀在阿呆股之后呢，哇 ，Your teacher， 你的老师就说，现在这个盘要崩盘了啊，我们怎么样？全力做空啊，空在阿呆股，然后呢啊，一直涨上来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就是现在怎么样？台北股市的写照嘛，啊，你的股票全部都杀在阿呆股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哦，反手放空被嘎上来，对不对？我没有说这个盘会直接上去哦，所以每天收看小弟的节目就好，也可能明天就不涨就跌了，对不对？都有可能。但是啊，现在是空方架构，但是有没有多方架构的股票？一图拉股，我讲过了啊，就算是台北股市在王冠 AI 系统。它是在空方架构下，你也可以做多，做多什么？做多王冠刚刚翻红的股票，对不对？那我坐在这个地方，我的会员都在看我的节目啊。各位看啊，会员的持股啊，就一档，买进的成数是10成，我们全部的资金全部灌压这一档，这一档今天怎么样？再创新高，对不对？那我的会员在看我的节目，如果我说谎。每一个会员赔5亿8千万新台币。我们有其他任何的股票啊，比如说我们有很多档啊，像你的老师带你买了几十档。那如果我们是这样的话，每一个会员赔5亿8千万新台币。换言之啊，我们所有的会员就只有一档股票。我扣讯告诉大家是所有的资金都压这一档，那这一档今天再创新高哦。那你的情况呢？不用跟老船长讲啊，我很清楚你的情况，现在就是一堆的股票，然后套得半死，对不对？那因为你不是我的会员啊，时间可以证明很多事情。我说过了，我现在用老船长再加上王冠 AI 系统，对不对？来帮你们做 double check， 因为我本身的专业，对不对？而且我也不会欺骗会员，我在帮会员做把关的动作，我带会员买王冠刚刚红的股票。对不对？那会员一看，哎，真的王冠刚刚红啊！啊，那我们这一档股票就是王冠第2根红的时候，我们全力下去买的。这样各位观众懂我的意思？我不是说每天在节目跟你们说啊，这个盘要这只股票要买这边怎样啊，这个不能买怎么样？我是怎么样说的跟做的一样，我带会员操作也是如此。那如果你只要没有安装王冠 AI 系统，今天收盘哪怕涨了224点。你没有感觉，因为你还怎么样套得半死，甚至你还输大钱。那放空的就不用讲了，本来你可以怎么样跟着老船长做多股票赚翻，对不对？你却怎么样选择被嘎了跟猪头一样，那你也不能够怪别人，对不对？哦，你看这个盘说要崩盘要下去，怎么样？大涨几百点上来，你去看啊，我教你们看啊，今天是礼拜一，这个叫做上个礼拜四。对，因为礼拜5中间也放假，所以这叫上礼拜4。上礼拜3的节目哦，哎，你们注意看哦，上个礼拜3的节目哦，你去看哦 ，YouTube 啊，点出来看哦，哇，一定哦，有人跟你讲说这个盘要崩盘了啊，你们都不听话，对不对啊？结果呢，连续大涨2天，表示怎么样？
鬼扯淡啊，都是在乱猜乱讲、胡说八道啊！我们不用，你看我一直来都跟你们说什么？各位观众，你看哈，来，这是大盘对不对？它翻空几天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翻空9天，对不对？这个每一天都扎扎实实的，没有什么变来变去的，就是翻空9天，这一段都是怎么样？多头架构。所以在这边你做多很好赚，到了最近的这9个交易日，你会觉得怎么样？买错股票，你反而会输钱。但至少哈，这一段已经9个交易日是怎么样，在空方了啊！我不用猜，你的老师哪边就跟你讲要空了啊？哪里？这里才讲的嘛，被嘎死。我们这边就告诉你，台北股市翻空了，有没有？好。这不是重点啊，重点就是我只问一句话：你到今天收盘，你有没有跟我的会员一样赚翻？你有没有跟我的会员一样只有一档股票？你有没有跟我的会员一样是所有资金都压这一档？你收到的 call 讯，我看，就算了，我讲难听一点，就算这一档股票，别的分析师有买，那都叫假的。为什么？到时候我一开牌，我负责开牌，你负责昏倒哈。那假设这档股票别的老师也有叫，问题是他的会员如果前面套了18档股票，那扣讯叫下去怎么买？没办法买。我不一样哦，我叫这一档的时候，我会员是空手的，所以我说全力买进，所有资金压下去，我的会员就可以照做，这叫真的扣讯。全国投顾业投顾分析师这么多，只有加入我的，你才做得到这个境界。你只要参加任何一家投顾，任何一个老师。啊，你现在手上一定是一堆股票，10几档算少的，多了几十档。他在叫扣讯，你没办法买的，那都是假扣讯呐，你懂吗？我老船长就是玩真的，我希望我叫下去，我的会员都能够照我的扣讯操作，否则我不要做了，我不要当分析师啊。那我跟畜生有什么两样呢？这个社会畜生太多了，说一套做一套的，胡说八道骗的一大堆啊。不然怎么有这么多人会到柬埔寨去？对不对？我常常跟你们说，你参加那种天天大赚、永远大赚，一定都是诈骗的。就不相信你参加以后，看到老船长的节目，怎么可能？哪有投顾老师所有会员只有一档股票，然后所有资金，然后说骗的话，每一个会员赔5亿8千万新台币？对，全国只有我敢这么说了。如果第二个我退出投顾业，我不会去骗我的会员。我觉得有一个这么好的操盘工具，再加上我自己的经验，我们又买王冠刚刚红，不一定保证赢啊。但是这几个月下来，你看是不是看过去几乎都会赢，胜率非常高，风险小，获利的机会大。我不会带会员去买王冠18、28、38红，不会。王冠黑我们连看都不看，那这样子我的会员要输，是不是就不容易了？那再加上我的经验。果然，各位看车标再创新高，老船长商量一下，按哪一档都低，我为什么要告诉你？你又不是我的会员，你没有交会费，对不对？我上个礼拜开放，让你们这2天，让你怎么样，把你的股票传进来，我们照相告诉你，你的股票现在是王冠黑，或是王冠多少红的，已经往下摘了，结果怎么样？有些朋友不错，他就很配合，那配合的朋友刚好又把手续办好的。这一档你就赚翻了。早上冲高一压回压到最低，我扣讯叫下去了。那你上个礼拜你没有打电话进来参加会员的，你就不要想都不要想啊！这一只股票还要再涨，我告诉你，后面涨幅会很凶啊，对不对？那我的做法很简单，假设这一档你没有赶上没有关系，下一档你赶上就好了嘛。但首先呢，你桌上要安装什么？对。你要先把这个安装起来，我跟你讲很多次了，跟你讲一定要安装，你都做不赢了，你的老师又骗你，你还不安装？你安装他怎么骗你？像我坐在这边，对不对？我说我带会员买王冠第2红，就人家一看第38红，老船长诈欺赔5亿8千万新台币，我没办法。你的老师就可以随便讲了，哎呀，我有叫这档股票，这档股票今天涨停，有没有？其实呢，你已经套了80档了，他叫你根本不能动，这第一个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假设呢，你只有套怎么样5档而已，他一叫你只剩下一点点钱，你只能够买1、2张，然后他在节目上表演说他会员大赚10%，
你赚几趴啊？你剩下的一点点钱买了一张，你总资金你有赚到10%吗？这都是投顾业的骗术了。我一一破解，一再的破解，这么多年来，还有一堆猪脑袋要上当，我也没办法啊。你想要参加一个分析师，真的啊，就是他发call讯啊，请你全力买进，或是所有资金买进，你就是真的有所有的资金在那边等哦。全国你只有参加我才有可能哦，任何一个分析师都不可能。你听清楚了啊！不要每天怪东怪西，这里不是学校。啊，每天抱怨东抱怨西，学校有老师家长呵护你，出社会骗子一大堆。全世界最大的政党叫做金光党，各位懂不懂？啊，那台北股市已经反弹了几百点上来了，结果你还在怎么样输死？你不是被嘎死呢，就是你的股票套死，你怎么办？你如果是老船长的会员的话，那今天收盘可开心了，明天要等着大赚了。对不对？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些股票，很让我希望没有你了，好不好？真的希望拜托一下哈，来4736，老船长4736什么股票？来，你来哈，泰博哦，泰博上个礼拜四中秋节前就已经翻空了，好不好？来看4736，好，你来哈，有没有？你今天买完以后跌，对不对哈？你说啊，我还没那么倒霉，现在套不多了哈。但是你上礼拜四买的，你说怎么那么倒霉？上礼拜四已经翻空了，看到没？你就不能够去买了。就算上礼拜三能不能买？不能买，因为王冠18红能不能买？不能买。什么时候可以买？这里买。有没有赚翻？有。任何一档股票，我坐在这边讲的模式都是一模一样。你只要用我的系统，长时间，你认为你会不会大赚？导播。股海茫茫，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，股海老船长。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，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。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，方向清楚，掌握致富关键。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。固德投顾咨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，我们拥有一流证券、期货分析师阵容，多空双向操作，为您累积财富。金融市场诡谲多变，您需要更全瞻、更专业的团队，带领您避开风险，再创财富巅峰。固德投顾洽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台北股市涨224点，对不对？你上礼拜四买的泰博，今天暴跌。这种事情永远都不会发生在我的会员的身上，我一定下来迷，因为我们不可能在上礼拜四他去这一只股票来，我们请赵最近，王冠已经翻黑了，你上礼拜四怎么可能会去买？而且这18红的都不要买，什么时候买？这里买，看到没有？有安装跟没有安装差多少啊？天壤之别啊，对不对？台北股市大涨200多点，结果你的股票快要跌停板，你作何感想？哎呀，老船长，我早知道就来安装，没有早知道的啦。哦，真正的早知道就是你安装了我的系统，你就晓得什么叫做千金可买早知道。要做泰博，这里买就对，赚翻大赚了，有没有？任何一档股票都一样，不相信我们往下看，来4171，哦，你来哈，有没有？老船长他还在多方架构啊，没有错，你看哦，4171哦，哦，对，你上个礼拜四去买 Rocky 哈，对。你今天笑不出来，大盘涨224点，你的股票摔死。上礼拜四可不可以买？照老船长规矩可不可以买？哇，王冠第18红可不可以买？不能买，这都不能买。什么时候买？王冠刚刚红可以买，有没有机会赚钱？有，小朋友我教一次就会了。有没有改变过？我每一支的讲法都一样哦，你注意看哦。再来哦，8478。老船长8478是哪一档啊？对你什么都不知道啊！来，今天翻黑，东哥游艇很有名，对不对？什么时候买东哥游艇？这里王冠38红了，
你在这边买，你真的是没有安装系统哦，你要付出代价，有没有？8478，你没有安装，你就是要付出代价。还有人早上去买，我快笑死了，哇，蛋也被收起来了哈，对，赶快，你真的买进去你就缩起来了，看到没有？10%送给你。东哥游艇早上可不可以买？老船长，你不要马后炮，我没有马后炮哦。照我的游戏规则，可不可以买？当然不能买啊！看到没有？就算是红的都不能买，为什么？因为这王冠38红都有了。什么时候买？东哥游艇这里买，看到没有？哇，好厉害啊，老船长！我不会变来变去哦，你只要安装，你要开名车住豪宅，指日可待。再来，这一只股票以前人家看都不看一眼的啊、哦。咸鱼大翻身了，几十年后，它的名字叫全友2305，一样的道理啊。今天可不可以买全友？当然不行嘛。所以这一些人都是没有安装我们的系统的哦，在那边哇很厉害啊，匹夫之勇，冲啊！等一下就锁起来了。老船长你不懂啊，这个绩优股啊，对不对？标股啊，题材对，去哦，超过10%，看到没有？可不可以买全友啊？王冠38红可不可以买？可不可以买？来问国小1年级可不可以买？不能买，什么时候买？来照这边字帮我拿掉，这边买，哦，你只要有安装，你买全有，你最多你买在这里，你不可能买在这里，啊，不可能。收盘有没有很舒服？输的很怎么样？很狂野，对不对？来3221啊，叫你安装不安装啊，你要付出代价。这一支更是扯淡的台加塑，看到没有？这不知道翻空多久了，还有人在买台加塑，我真的觉得不可思议耶！3221啊，老船长好倒霉啊！上个礼拜4买的哈，啊，今天就衰小朋友。上礼拜4不能买，礼拜3、礼拜2、礼拜1、礼拜通通都不能买，为什么？早就翻空了，翻空连讲都不用讲都不能买，懂不懂？什么时候可以买？这里买，可不可以大赚？可不可以大赚？当然可以大赚啊！任何一档股票都一样，只要你有眼睛，20岁到80岁，手指头动一动，1秒钟就知道可以买还是不能买。来，再来哈，6266多看几只啊！你们看老船长的节目对不对？捧场来翻空第4天了，还在买，这里已经王冠28红了，还在买，对不对？泰永啊，6266，你不要告诉我你的运气很不好，上个礼拜4买，我不想听，我也听腻了，对不对？叫你安装不安装，你要付出代价，对不对？已经王冠超过28红还在买，对不对？什么时候买泰永？来，国小1年级举手，这里买叔叔哦，很乖哈，大赚，看到没有？任何一档都一样，只要你肯安装。汽车、洋房随便你，好来6706，哇，这只漂亮啊！这很多人都输死在这一只啊，有没有？已经翻空第4天了，跌了个半死，还有人在买，王冠18红还在买，真的佩服。什么时候买？这里买可不可以大赚？有没有机会大赚？当然有机会。你非要在这边买，哇，这个跌死了。这几天去买的，通通都是没有安装的，还在买，我真的是怕了你了。6706，惠特，老船长，这是绩优股，对哈。绩优股一样一个字，细啊！股票市场不是在看什么绩优股就可以买的，好不好？再来一支4770，哇！今天节目很精彩哈，希望这些股票你通通都没有。老船长，今天这支股票有跌啦，但是它是在王冠红啊，王冠18红可不可以买？来，导播，王冠18红可不可以买？摄影师可不可以买？不能买，什么时候买？这里买，可不可以大赚？赚翻啊！有安装跟没有安装差多少？各位观众，字帮我拿掉。有安装跟没有安装差多少？你自己看。所以很多人带着自己的以为、自己的认为啊，这个盘呢我很厉害，我会做，结果怎么样？今天收盘，大盘连涨2天大涨，结果你还是输死，还是套牢，对不对？那我的会员就不一样，全国注意听，只有我的会员是一档股票，所有资金重压，然后今天是再创新高的，全国只有我，没有第2位分析师，这样听得懂哈？不相信你把证据拿出来，我马上退出投顾业。都是一堆套牢的股票一大堆，从你参加他以后，他就一直叫，有的老师还只叫进不叫出哦。我知道的就好几个哦，专门干这种事情哦，他永远不叫出啊。他说我没有出就不输啊，等到怎么样？你的会期到了啊，你会期到了，拍谁1年呢？专门干这种肮脏事的分析师很多啦。啊，我老船长不会做这种事情。你今天来参加我，就是我先帮你系统安装好，放在你的桌上。哎，老船长，我们还要是不是到你们投顾去？都不用啊，现在远端就可以连线。你在你的房间，对不对？把电脑打开来，我们的助理就告诉你啊，小朋友教你1、2、3，然后就安装好，你都不用出门，在你的房间就安装好了。这样懂不懂？
老船长真的这么简单？对啊，安装好之后呢，你只要有眼睛，20岁到80岁啊，手指头这样就可以了。因为怎么样，1秒钟啊，真的只要1秒，从刚刚到现在是不是都1秒钟？只要1秒钟，你的人生大不同。我刚才讲了这么多的股票，难道是我造假吗？可以造假吗？啊，老船长，你的讲法，我的讲法有不同吗？有吗？任何一档这几个月来有不同吗？都是怎么样？王冠黑一律不买，对不对？王冠红18、28、38红都不买，怎么样？王冠刚刚红就买，有没有机会赚钱？那你如果不相信我，你自己不会装一台回家看呐？真的，好多股票王冠一翻红去买，几乎都会赚钱呐。你自己安装，你不会看吗？对不对？哦，那个王冠38红真的不能买，好危险哦。王冠黑的买了就怎么样？破底输死啊！你自己就是怎么样？你自己1秒钟，你就是赌神了。你不用问谁，你也不用拜托谁，谁也都不能骗你。这种感觉好不好？再加上你去上班很没有空，怎么样？老船长的讯息，你把手机带着，我会 call 你说，现在有一档股票哦，王冠刚刚红，我们所有资金压下去买进，你会不会不敢买？不可能嘛！王冠刚刚红，当然可以买啊！我节目看老船长这么久了，对不对？王冠刚刚红买下去怎么样？要输的几率真的很小了。这样你懂我意思吗？不像你现在买股票瞎子摸象啊，这只股票感觉很强，还会再涨，我买进去我不贪，只要再一只停板我就走。你们是不是都这样想？然后你买进去最高点戏。上礼拜四有没有台北股市是涨的？很多人跑去买股票啊，有没有？很多人跑去买，买完之后怎么样？今天送你一个跌停板了。台北股市今天涨224点，老船长怎么会这样？所以你看完我的节目，结果你有对中的，很不幸，对不对？你一看哦，原来这些股票不能够买，上礼拜四都不能买。这样各位懂我的意思吗？那我开牌的时候我说过我会开牌，我负责开牌，你负责昏倒，这样就可以了哈。老船长很坏，不是啊，因为我要保护我会员的权利。那我坐在这边如果胡说八道，每一个会员赔5亿8千万新台币，我总不能说我会员的股票今天已经跌停板输死了，我说我的会员再创新高，对不对？然后只有一档股票，我可以坐在这边胡说八道吗？全国只有我敢挂5亿8千万新台币保证，我如果说谎就是赔5亿8千万新台币每个会员。你把投顾节目看到烂，没有一个分析师敢这么讲，因为为什么都假的嘛？会员大赚都输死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会员打电话去抗议怎么办呢？啊，你再交一笔会费，我帮你再升级、再转组，都是在玩这种下三滥的手法。我老船长不干这种肮脏事。我先讲我的会员都会怎么样？相信我，挺我，再看我节目都知道。我觉得做人处事干干净净、清清白白，人家交会费给你。所谓何事？希望你带他赚钱，对不对？那我不再像传统的方式，我用最强的王冠 AI 系统来辅助我。那这样子，老船长再加上王冠 AI 系统，你认为我侧标这样子写是不是就是真的？而且几率很大，没有错吧？啊，否则光是在那边用表演的，每天在讲涨停板，你都没有啊？你的老师每天都有，那就是金光党柬埔寨啊，还讲什么呢？对不对？好，我希望大盘涨了2天。最后这个大盘还会不会再往上走，是回升或怎么样翻红，都不要去猜。每天收看小弟节目，帮我按个赞，拜托，谢谢你那是你自己的功德，好不好？那安装好我的系统之后等待老船长的call讯。这一档股票，如果我们获利出清之后，下一档我也是会找怎么样？王冠刚刚红的，我们就这样一株一株来，一株一株的这样子做。我相信时间久了，我们一定会怎么样？成为股市的赢家。这样各位观众，你认同的人，你待会打电话进来现在已经是9月了，对不对？不要到了10月你输光了，再去工作1、2、3、4、5、6年够瞪来。我真的很不希望最后一桶金来跟股海老船长5、4、3，肯打电话的人，你的人生就会大不同。开始拨打安装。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